还在这样追剧吗？现在不用这么辛苦 ，LG 最新 Stand by Me Go 闺蜜机，不用接线，大荧幕让你随时带着走。闺蜜机无线移动版在国内外如此火红，是因为它结合了手机、平板、电视3大优点。现在更推出了手提版，不论在室内或是户外都可以使用。27寸萤幕内建串流平台，拿来追剧比平板手机大很多，看得更舒服。还有一个功能我特别的喜欢，嗨 LG， 播放486饭店开箱。你不要看到高楼声音铃好吗？这是台北城。Stand by Me Go 导入4声道杜比环绕音效，播放的音质更饱满浑厚。旋转萤幕，想跟朋友分享手机画面，或是拿来直播，画面可以直接投影，随时放大缩小，操作几乎是0秒差。同时还是一台游戏机，有多款桌游可以下载，朋友聚会变得更有趣。这种高单价的家电一定要在486团购买啊，这样才能享有 LG 跟486的双重客服服务。有兴趣吗？现在就上486团购。